的角度上来说，我希望他来，给他一个机会。但是从某个角度上来说，如果他要是今天原谅你或者不原谅你，你都不能恨他，因为那是当初你自己做的选择，好吧？来，请到开启告白之门的按键旁边。问你几个问题。第一，他若是跟你说，虽然四年前我爱你，现在我什么都有了，但是我却不爱你了，你怎么办？如果真的是这种情况的话，我会跟他说清楚，然后尽力去弥补这四年来我对他的伤害。你还会努力吗？我会努力。如果他真是来报复你的，那你又作何选择呢？我一直不太相信有这种可能。如果是呢？你恨他吗？我不会恨他，我希望我的努力可以让他忘却那些伤害。第三种最可怕的可能，他有女朋友，他甚至结婚了，你怎么办？我觉得他应该是没有女朋友的。那我们一起倒数五个数啊，五、四。